朋友们啊，走在这个乡间的小路上啊，哎，嘿嘿，怎么踩到了一个东西？这是啥？啊，好像是一颗野柿子啊，上面还结着糖梨啊。看一下，哈哈哈哈，走在乡间的小路上啊，一不小心踩到一颗桩啊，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野柿子啊。看上面结的果子啊，漂不漂亮？